大家好，2024年11月13日，鸟取的最后，我们要来到鸟取沙丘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景点。在这个上午，我会抵达鸟取沙丘，然后还有旁边的这个美术馆，有沙做成的各式各样的雕像。那最后就抵达沙丘这个地方，体验这个充满沙的一个感觉。这里的早餐跟昨天一样，来吃这个早餐，单价是很高的，然后享受这里山阴地区的一些有名的食物。那完成我们的早餐。那再来就准备搭公车前往鸟取沙丘。11月的天气不错，算舒服，不会太热。那在鸟取这个地方的穿山鼠，喜欢沙地的穿山鼠是宝可梦的穿山鼠，是这里的大事，到处都有穿山鼠的一个可爱身影。所以呢，它这里在沙丘旁边也有一个宝可梦相关的一个园区。那现在走一走呢，公车就来了。这个公车有2种，不过都一样 ，IC 卡可以刷到，20-30分钟就能抵达。这是沙丘的山上，就是最上面的一个站。那我们从这里有一个观景台，那这里有卖纪念品，可以看到下面的沙丘。那这里是缆车站，缆车站掉到山下沙丘的地方。那我决定我的路线呢，是先把这里它的土特产名产先逛一遍，那再来走到美术馆，往山下走美术馆。那最后美术馆逛完，刚好会到山脚下，就是沙丘那边。逛完以后呢，再搭缆车回来。可以看到骑骆驼，骑骆驼在这边也是一个蛮重要的活动。那它楼上呢是有一个观景台，可以看到外面，看到下面的沙丘跟海岸线。从这边看下去，它这个刚好可以完整的看到完全的鸟取沙丘，范围占地说起来也没有非常非常的大，但是实际下去走在里面，还是会有一种走不完的感觉。然后我现在要下去之前，先来吃一支这边的名产，是冰淇淋。从山顶这个公车站往旁边，其实很好找，它这边有一个很明显的指引，就可以到美术馆山上的一个出口。那这里呢，核心特色就是用沙环游世界。从2006年开馆以来，每年会选择一个国家区域作为主题，然后来介绍这样子。那这里的门票是800日元。这个上面呢都有这个每一个作品它的一个故事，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旁边有一个小丘陵上来可以敲钟。来自日本，这个敲钟很常见，我每次都会敲一下。
这个户外区的风是蛮大的。那我是2024年11月来的，所以呢，这时候展出的主题是第15期沙的世界旅行法国篇。那么展期是当年4月到25年的1月。它这个当时主题法国，那它的副标题叫做“荣光的革命史与魅惑世界的艺术之国”。法国当然我们是艺术，没错。他当时也是为了呼应2024年的巴黎奥运。那结束刚刚外面的部分，进来室内，室内这的展场，一进来就会看到这个富丽堂皇的这些宫殿，那还有在文艺复兴这些时代的一些人，它这个都是做这种立体的样式。那在这个园区里面比较在这个展区里面比较令人震撼的一个作品是包含凡尔赛宫、巴洛克花园，还有后面我们会看到拿破仑的驾驭，这是罗浮宫画的拿破仑30的加冕大典那幅画。那还有圣真的百年战争的画，那还有法国大革命的这个沙画，非常的壮观。既然是有世界名著，可以看到刚刚这个往后走的悲惨世界。这些沙画远看跟近看，它的这种立体感是很有趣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然后呢，它还有一些很精致的一些法国服饰，非常的。不过对我来说呢，最有趣的就是它这样的展览这么厉害的感觉。那时间到了，它其实是会全面的退掉，完全的退掉，在1月结束，完全的退掉，然后就拿掉。那在隔年的1月退掉，然后4月再有一个新的周期。那所以我们在上面2楼这边可以看到之前的展览。每年不同的一个展品的样式。那后面这一区呢，就是在讲艺术家是怎么作画的。结束以后呢，我们就往外移动。这里就是它的那个观光案内所，还有停车场区。那这个后面这一区呢，则是在介绍苗栗这个地区它的地质、文化跟它的动植物。那我们现在要往外移动，从停车场这个就是正门离开。那从这边呢走到沙丘的入口大概5分钟，非常的快就可以进来。它上面有很多禁止标语，大家要看清楚。非常的壮观，我在想，这个天气热的时候走起来应该很恐怖。就算现在天气不热，但是风是有风的。这个往下移动呢，在这里走的话，当然有很多照片可以拍。那这里呢，我们还有很重要，就是我们要去找。它这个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景点，就叫做 Horseback Dome 马背，它是一个隆起来的一个形状。
下面是一个像谷的感觉。那另外呢，这边也有一个区域啊，很明显走过来就知道这里是专门拍照的区域，拍团体照。那既然要拍照，当然要给钱的部分。那也有一个区域是专门搭这个骆驼的地方。它有不同的收费标准吧，包含跟骆驼拍照，骑骆驼、搭骆驼，就是骑骆驼移动这样。那结束以后呢，就到这个缆车站这边，很简单的缆车。一出来这里就刚好经过刚刚的这个马路的上口。它这个缆车的时间还蛮短的，大概1分钟不到就可以到山上。好，抵达山上。这里是这个兔子是山阴地区的，那准备要搭公车回去了。很快抵达鸟取站。那再来呢，我去拿行李，准备搭我们的列车往西走。预计先到米子，那晚上会在松江市落脚，在松江。那最后呢，我在这边就是还是要来吃这个台湾的料理，可以在这边吃到非常道地的台湾水饺。结束上午的行程，好，再来就要搭车去松江了。谢谢大家。